高温突然停电，还要不要人活啊？这维修人员怎么回事？修了这么久，到底专不专业？这种问题啊，就只有叶公能解决了。叶公，您终于来了，大家都束手无策呀。这个事儿啊，还真的只有您能解决了。哎，来电了啊！来电了！叶公牛啊！好了，我还有事，我先走了。谢谢叶哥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来晚了。你不需要给我一个解释吗？我刚才处理突发状况，耽误点时间。那你就不能快点？我问题还没解决，怎么快点啊？那就说明你能力不行。我能力不行？你被开除了。什么？你要开除我？不然呢？一个上班迟到的顶撞上司，只知道摸鱼的蛀虫，公司不需要你。没错，每天上8个小时班，7个小时都在摸鱼，这种人留着干什么啊？那我的工作内容本来就是解决突发状况。你给我收拾东西，立马给我滚！好，你别后悔。叶公，叶公，你真的要走吗？谁舍不得一起走？你们好好上班，不要影响工作。你干什么？把精力放在这种事情上，怎么能好好工作？还给我！不要！你太过分了！从今以后，桌面上放与工作无关的东西全部开除。至于你，多少钱？我让财务打给你。我们林氏最不缺的就是钱。苏总，您要找的人有消息了，今天他离职了。你是说叶凡从林氏集团离职了？林氏集团大小姐新官上任，说是要清理公司蛀虫，给清理走的。林轩轩还真是有眼无珠，那就别怪我去抢人了。可是苏总，咱们苏氏集团刚刚起步，那位叶先生愿意来这里吗？不管用什么方法，哪怕是拿我自己做诱饵，我也一定要把他给抢回来。您说凭您的条件，什么样的人找不到？为什么非要花5年的时间找一个电工啊？那是因为你不了解他。去给我备车，我去把他给接过来。是。回国还习惯吗？爸爸，一切顺利。我还帮公司清理了一些蛀虫，你呀就安心养病吧。我们公司啊，有一个叫叶凡的人，你千万别动。知道了。他小时候是和你一起长大的，现在又是公司的顶梁柱，你们平常呢多沟通沟通。觉得合适，选个时间结婚吧。难道叶凡就是沈我天哥也可能放心了。子轩，哦，你再听我说吧。爸，我有点急事，先不跟你聊了。走路不长眼睛啊！对不起，你没事吧？叶凡？难道我爸说的是叶凡？方不方便问你个问题？啊，怎么回事？别怕，我去看看。他不会是闪电哥哥吗？没什么大问题，都已经解决了。原来你就是爹地说的公司的顶梁柱。觉得合适，选个时间结婚吧。只要让林轩轩把我当成叶凡的生米煮成熟子，整个林氏都是我的。轩轩，好久不见。闪电哥哥就是厉害，是能及时帮我解决问题的人。但是为什么是叫我轩轩而不是小轩呢？请多指教。这女人还真是蠢，没想到这么轻易就被我骗过去了。喂，叶凡，我女儿进了公司，等下你俩在楼下见个面。反正都到这儿了，
见一面就见一面，刚好问一下，公司空降那个泼妇到底是什么人？这次啊，公司多亏了你，不然不知道要损失多少。没事儿。叶凡，林总，还有什么事吗？当然有事，你都已经离职了，还在这干嘛？如果不是林董事长求我在这见他女儿，你觉得我有必要待在这儿吗？林董事长求你，你也不怕说大话闪了舌头，心虚吗你？你们爱信不信，要是没什么事的话，就赶紧走，别在这儿挡我的光。走吧。当然有事。叶凡，在你离开公司不久后，就发生了全面的断路，造成了巨额的损失。我合理怀疑你是蓄意报复。喂，你们在胡说什么？我还不至于幼稚到要去剪你们的电线吗？所有人都看到你走之前进了电路室，你一走，整栋大楼都停电了。我进电路室是为了解除密码，不然你们怎么进去啊？蠢货！你他妈骂谁呢？保安，拦住他！你们把东西抢过来，公司的物品不能带出去。闪电哥哥的脾气怎么变得这么暴躁？你今天不可能把东西带出去。我想知道你们这么做，林董知道吗？开除你，还不用惊动林董。以后，海城所有的集团都不可能录用你。谁说的？我们苏氏集团要。你就是苏氏集团的总裁苏婉。你们林氏集团这么针对一个离职的员工，真是好大的威力，就不怕被业界耻笑吗？苏总，话可不是这么说的。哪有你说话的份？他说的就是我想说的，有什么不能说的？叶凡在离职之后，蓄意破坏公司电路，造成了巨额的损失。我不觉得我做的有什么不对。林总，林董难道没有告诉你叶凡是什么人吗？他不过就是一个不学无术、整天摸鱼的混子。我爸让我整顿职场，我就把他开了。林董真这么说的？叶凡，他们林氏集团眼瞎，我们苏氏集团愿意给你2成股份，加上500万年薪，请你加入我们。我没听错吧？2成股份，500万年薪，你知道你自己在说什么吗？这不是钱的事儿。那加上我呢？叶凡，只要你愿意加入我们，想要什么都可以，包括我。苏总，你靠自己摸爬滚打走到现在也不容易。我好心提醒你一句，他就是个草包，是个毒瘤。你花钱养着他，不怕人财两失吗？这件事情就不劳林总你费心了。既然我愿意花这个钱，那我就一定保证他物超所值。等一下，又有什么事儿？这次公司电入所有的损失都要你赔偿，否则的话，警察局见。好，那我就在这儿等着，我倒要看看警察是怎么来把我带走的。没事儿，我可以先帮你付。这事你不用管。那好吧，我陪你。你们真的以为我不敢吗？真的是。哎，我们也没有证据啊，警察来了，免得他们没有办法。算了算了。那怎么办呀？你看他那个样子。行，不赔偿也行。那你需要全网承认你做过的龌龊事，我就既往不咎，否则就等着收律师函吧你。那我就等着了。像我这样有官司在身的苏总还愿意吗？你的意思是？我的意思是，我愿意加入苏氏集团。也不知道轩轩在公司怎么样啊，还是问一下叶凡吧。就算加入苏氏集团，也需要道歉，否则。林总，既然你们林氏集团要给他发律师函，那就发给我们苏氏好了。我们苏氏和叶凡从此共存亡。苏总，那可别在外面说我们林氏欺负你这个小企业。走吧，在这儿多待1分钟，都感觉恶心。这小子可是手机24小时开机的，怎么会联系不上呢？喂，爹地。轩轩，你是不是跟叶凡闹矛盾了？没有啊，他就在我身边。这怎么回事啊？
别收到停电通知啊！完蛋了，这刚才的文件还没有保存。做了1天的方案，全都报废了。怎么回事？应该是夏季供电量太大，目前全市的所有电网无法支持这种高温下的超高温。要不你去看看？行，一凡哥，一块去看看。公司下海人。好。这么热的天断电，是想把人逼死了。全是因不明原因断电，恢复时间另行通知。叶凡哥，你不是说你能修好吗？轩轩，你也看到消息了，说的是全城大规模断电，我接触不到核心电网，无能为力呀。那如果我们林氏能修好，是不是公明也有，利路也有了？哎，有道理啊。我给你3天的时间，如果还不能恢复供电，你们所有的人都给我卷铺盖滚！2天时间，我只给你2天时间。是。去，现在就去给我找！我就不信海城这么大一个地方，就找不到一个能修好电网的电工。Download Drama Box. Watch short series anytime, anywhere.